tried to be chill, but you're so hot that I melted. I fell right through the cracks. Now I'm trying to get back. Before the cool done run out, I'll be giving it my best. This and nothing's gonna stop me but divine intervention. 先说一下现在什么感觉？没有声音，没有什么感觉。现在有一种参加尾牙的感觉。你现在是小户为度的感觉。你到底要不要趁你结婚前去一下健身房？对啊，他妈你这个真的是颓废到不行。我们大家全部坐里面，没有，因为家人没有，家人比较多，对，没有多进去。你好。你好。你好。有句话不良嘅，我不知道。啊，第三个自己去的。啊，第三个我吹了。其实今天我们还有一个礼物要送你，那有那个黄金海嘛，因为你生日，他也想跟你说些话，可是那个人拍谁金马没等来，因为就是拜托我们代打，没心意。所以现在就是他托我们送一个礼物给你，好，你准备好了吗？我跟你讲，他赶不回台南，而且他又有点感冒的样子，然后他说你们一定要来帮我找礼物。打电话打到通都没有接。啊，没有，那就高频到收讯不好嘛。好，先看礼物的，好不好？好，预备，开始。等一下，缓冲。快了，好。我明明就26岁。一切都是从这里开始的。2010年，我们认识了。正逢低潮的我，收到了你的一张小纸条。我开始知道花的存在。2年后，台南人的我跟屏东人的你，在高雄这个城市开始有了进一步认识。那时候的你说我瘦得很难看，而短发的你却打动了我的心。从此之后，每年的3月21日就是我们最重要的日子。还记得第一次一起过生日那天吗？我们跟好多朋友一起看《复仇者联盟》，一起夜唱。你喝了一些酒哭了，我在厕所里照顾呕吐的你。我许下了希望照顾你一辈子的生日愿望。2012年9月，我们第一次出远门玩。我们在内湾吊桥拍照，去了很多奇怪东西的博物馆。你做了大屁股饮食，而我变成了强奸犯。我们睡了一晚很贵的汽车旅馆，吃了一顿丰盛的早餐。我们总是骑着车想着怎么玩比较省。我们跟家人一起去访山钓鱼，骑车到寿山看你喜欢的动物，然后再骑到旗山老街吃猪血汤。你总是替当时没什么钱的我着想。记得台风天我们骑车回潮州吗？一路上我吃了好多溅起来的雨水。当时候的我转过头来对你说，以后的下雨天你不会再淋湿了，我会开着车载你回家。我们的开心总是很简单，在车城海边简单的捡捡石头，晒着太阳也很幸福。去年5月，我
我们一起去了新社花园，你的脚被蚊子叮到变红豆冰，去了薰衣草森林，去了草鞋墩夜市，在宝岛时代村，我们拍了好多照片，你的笑容还是好美，在你面前，我就像永远长不大的小孩，常常惹你生气，而因为有你，我才了解到，两个人的相处其实不一定要华丽，能在对方面前展现最真实的自己，才是真正的幸福。去年6月，我终于毕业了，我选择离开当时我们一起住的高雄，回台南工作，开始了我们半年的远距离恋爱，只能靠着视讯逗对方开心。谢谢你的体谅，有爱情与面包都给我的另一半，我真的好幸运。去年年底的时候，我们开着新车去天马牧场，在大草原上喂草泥马，你抱了我不敢抱的大蜥蜴，看了亚洲职棒大赛，一起举着弟弟上一军的大字报兴奋地找摄影机，我们一起做着彼此喜欢的事。我决定未来还要牵着你去好多好多地方。今年4月，玉芬结婚了，那是我们第一次当伴郎伴娘，穿着礼服的你真的好美好美。你曾经对我说过，你想要早点结婚，早点生小孩。在一起2年多的日子，谢谢你陪我走过我最辛苦的那段路，往后的路就让我陪你走吧。回忆完我们的过程，现在我心里有段话想对你说。我知道从小你长大的环境，要你离开家里是多么不容易的事。这段时间我也深深感受到你家人对我的爱。我们跟行旅一起在高雄住了一段时间，我们总是很爱跟你唱反调，让你又爱又恨。志豪是个闷骚的弟弟，每次游戏玩赢你的时候，你总是要我跟他比赛。妈妈是个很厉害的女人，每次我们大吵架的时候，都会打电话关心我，生怕你受伤害。爸爸是个感情放在心里的男人，我想他对你的爱，世界上没人可以比得上。谢谢你的家人爱我，能跟你家人变成一家人，我真的很幸福。2个月前，我们有了小花生。记得在车上跟爸妈说这个消息时，在开车的我瞬间脚都麻了，还好当时的我没有把刹车踩错。从决定结婚后的这段时间，我常常在想，如何能让爸妈安心的把你交给我。一直在想，一直在想，终于有了答案，就是我对你的爱，能让我不顾一切把你跟小花生照顾好的爱。也许我们还是会为了老问题吵架，但不变的是我想陪你走一辈子的心。今天西元2014年6月22日，我选择在你生日的前一天。你一直说我欠你求婚，对不起，让你等这么久了。听个歌嘛，听个歌轻松一下，听个歌。屁呀！高要收吧！要求婚呢？骗我！要不然怎么精彩呢？
刚讲什么？你要讲什么？应该是你要讲什么吧？我想问你，你要讲什么？他喜欢等什么？哪一句话？不知道了，不知道哦。不要是看我啦！快点，要过很久嘞，怎么看这样？要快抽筋了，你很快。对呀，脚麻了啦。你还没有讲那句话？我讲了，我没有听到啊。我也没听到，我听到啊，看到。哎，你这样子，快点啊！不要站起来说那句话啊！他没有讲完，我都知道。 Open up your plans and damn your friends. Look into your heart and you'll find the sky is yours. So please stop, please stop, please stop. There's no need here to call. 4点前在台北车站。 This is all, babe. I'm yours. 好，他说我吗？